桃花依旧艳，蝶儿在彩云间。清风吹动了谁藏好的琴弦？昨夜灯火阑珊，清晨峰回路转，踏过汪洋又逢了几座青山。片刻的姻缘如同昙花一现，回首那天时光流逝之中间。若非太多亏欠，若不是不勇敢，怎会明白世间爱恨难两全？